家好，我是小麦，今天来炸油饺。先来和面，需要做蛋糕的面粉250克，用普通面粉也行，就是松化的程度要差一点。再来75克猪油，把猪油揉进干粉里，也可以换成等量的常温黄油，猪油的起酥效果最好，不建议使用植物油，植物油的起酥效果最差。如果想做成脆口的，那就无所谓了。包好的干粉中间挖一个窝，倒入一个鸡蛋、15克白糖，还有50克的清水，水我先只加了一半，看情况再补加。先在窝心把材料拌匀，然后和面粉拌到一起。不要揉面，用反复折叠压的方式把它压成面团。面团偏干一点，能压成团就可以。从切面就可以看出层层叠叠的结构形状。和好的面团用保鲜膜包起来，休息松弛30分钟。在这期间来做馅料：50克炒香碾脆的花生，25克炒香的芝麻，25克带甜味的椰蓉，25克白糖。把材料都拌匀，这个时候就能闻到浓郁的香味。如果还想香上加香，就再加1大勺芝麻酱或者花生酱。这个馅料的配置比较随意，可以用炒香的坚果代替花生，甜度可以按自己的喜好做调节。来尝一口，真香啊！醒好的面团用擀面杖擀薄，这种面团筋性不强，很容易擀开的。最终擀到大约2-3毫米厚就可以。再用一个模具粗皮，我用的饺子皮模具，大约7厘米大。把边角料扯掉，出来的圆形面片就是油饺皮料。边角料包起来松弛一下，不用揉面再擀开，又可以出来几张油饺皮，一直到最后剩下一点点。接下来包馅料，先对折捏一个角形成斗状，还好填馅料。馅料是松散的，可以多填一点，不要紧。用食指把馅料压紧，收口，把边缘捏紧时，把油饺鼓鼓啷啷的形状修出来。然后再来锁一个边，让油饺有漂亮的外观。更重要的是把馅料锁住，不然油炸的时候容易开口，搞得满锅都是馅料，那就麻烦了。包完馅料以后，来进行油炸。把油加热到160度，插根筷子进去，筷子的周围冒出小泡泡，就说明油温到160度。油饺下锅以后，保持小火，不时翻动一下，有个几分钟，油饺上色就可以捞起来。掰开来看，非常的酥松化的口感，香气扑鼻。油饺的形状好似荷包，也就是钱包，取些钱包保障的好兆头。小麦在这里提前祝朋友们新年快乐，富足安康，下期再见。